灰省省選拉票期已過一半，民調顯示自由黨開始喪失他們在大滿地河的票倉。梁超明的報導。灰北克未來聯盟黨領勒高今日在灰省中部出席造勢大會，來自網站 Quebec125.com 的最新民調分析顯示，灰省自由黨本屆省選都滿地可大倒或會損失十席，他的支持率受到灰省保守黨威脅，後者支持率提高至1:1，灰北克未來聯盟因此或會如人得利取得更多議席。勒高本週末曾回應民調結果。As you may know,Usually, politicians, we don't comment polls. And I don't take anything for granted. 他同時表示他們會努力取得滿地可選民信任，滿地可大倒一向是灰省自由黨票倉，上屆大選倒上27席入面，自由黨取得19席。勒高週末期間再提出新承諾，表示縱然選舉期間承諾總支出高達300億元，仍會5年內達至省府收支平衡。